而是国境线上那无数座威严耸立的界碑。我站在界碑前，就像依偎在母亲的身旁，令人沉迷，给我坚强。每一座界碑上都光亮地刻着两个鲜红的大字，中国，熠熠生辉，闪闪发光。他为祖国山河画界，他为祖国伟大立威。啊，界碑，它不仅位置显得醒目，而它蕴含的意义更加伟大深邃，恰似星光闪烁。不，它比星光更灿烂百倍。望着它，心中的钢枪握得更紧，抚摸着它，浮力老骥似闻战鼓在催。看，界碑伫立的地方，不是高原荒野，就是杳无人烟的沙漠，罕见鸟飞。在这里，听不到城市的喧嚣，看不到楼台灯辉。放马脱缰，偶遇一处小村庄，都觉得是天上恭维。界碑，有的虽然已亘古苍老，它却似一座巍峨不移的高山。远在千里边关的战士，为了一份坚守，为了一份正义，舍得牺牲自己，心系着祖国安危。每当战士巡逻时，总想和界碑相遇，铁血青春与界碑相映成辉。在战士的心中，界碑堪比长城，是祖国民族的脊背。能战斗生活在这里，都涌动着强大的力量，托付起军人的责任。陪伴着他，心中装满无限的骄傲，梦中都带着甜美入睡。时光不复返，即使脱下军装，也带不走那温馨的回味。战士在这里，无论多么艰辛寂寞，尊严和使命却永远相随。伟大啊，战士们在这里，个个都是铮铮的铁汉子，也是一颗颗闪亮的明星，更是一座座不朽的界碑。